嗨，兄弟，没有看错，是一只长颈鹿在跟你讲话。下班不知道该吃什么了吧？我有一个既简单又好吃的肥牛饭，要不要学？走着。哦吼。进入蓝牙模式。辛巴，想爸爸了吗？最近过得还好吗？故事里的那个他，很难得冬天没有雪，但不影响它开着花。自从你走后，我回到了那个没有你的家，就是在这个地方。我说我要娶了她，你是我这一辈子最难忘的关卡。我抱着吉他，被暴雨淋伤，到你家楼下，为你四处游荡，做了一个只会歌唱的傻瓜。你才不是一个没人要的女同学。谁会不厌其烦地安慰那无知的少年？我走进了你的世界，别怪我太耀眼，我愿意用我10年奋斗换你一个时的笑脸。你当时特别的可爱，但能不能靠近点？你不说真心话，你让我怎么为你打抱？